A young man in central China's Hunan province has returned to the countryside after graduation to promote rural revitalization. 我叫蒋文超，从小生长在农村。2019年大学毕业后，我来到洞庭湖畔的鱼米之乡湖南沅江市，成为一家农业公司的股东及联合创始人。我们现在在廊的大概有3000余。那么我们后期这里会打造一个集休闲农旅、中小学劳动教育基地为一体的一个现代综合的一个田园体。藕为主要的经济收入来源，水面还搞了那个大头鱼。这个豆角确实可以啊。也不能买给这里呢，有一年有搞得1万多块钱了，也好啊。Zhang also helps local farmers sell agricultural products through live streaming. 作为一个年轻的创业者，政府对我们的这些政策很利好，有这么多年轻人能够回来的话，整个农村、整个乡村都显得生机勃勃。